大家好，欢迎观看我这个阿拉斯加旅行的第二集。这一集一开始我是从西雅图机场睡了椅子起来，准备出发去安特里奇，然后转机去的 Fairbanks。这一集的节目比较精彩，大家不要错过后面的内容。登机以后就比较有意思了，左右遇见两位老哥，一位是黑人，马上要到安特里奇了，白人，这是 Jason。我们三个人喝了一路，就是展现了民族大团结。中间有个插曲，就是我们喝了两轮那个小酒伴以后，再问空服员要，空服员就不给了，他说你再要我就扑特腰大。把那个白人小哥给吓死。Ice Ocean， 这个阿拉斯加航空的服务。I saw it in Russia before Leningrad。坐了四个小时，人都傻了。Welcome to Anchorage. That was a jolt from Ali. That's a jolt from Ali. Everything is white. Slow princess. Good things is white. White. Bad things are black. White angel cake is white. Evil cake is chocolate. One World Alliance. We'd like to thank you for flying with us today. We'd also like to congratulate our Mileage Plan members for earning at least one. Alaska, my first time. My first time to North Arctic Circle.Hey, very good. Hey, he's my friend. We got cut off after two shots. Yeah. You got cut off after two shots? Two shots, yeah. And then he goes, yeah, here. I took another shot. I went to the back. He's like, hey, so you know, he cut us off. Right, yeah. Yeah. Cut me off after two shots. Cut off the carpet in my face.He was very rude. I heard that. Fuck. He was rude as fuck, right? Fuck. He said something. He's a piece of shit. I'm definitely gonna. It's not polite to a customer. I'm gonna leave. Definitely be like, hey yo. Oh, a bar. Let's go.Like, great fucking neighbors. Bar open? What's our bar open? 20 minutes. Hey, man. Honestly,
Don't worry about it. What? Everything's closed. You don't want to miss your flight. Yeah, you have a flight in 14 minutes. Boarding in 14 minutes? 14 minutes. Boarding? There's our bar over there. Let's try one more. Yeah. Yeah, let's go. Let me see that. I'll get you. You got it. I got you. Welcome to Alaska, buddy. Thank you. Alaska, dude. I got you. At the gate 66. Sushi. Yeah. Japanese bar. Alright. I don't know if we're getting a shot, buddy. Hey. Thank you. Nice to meet you. You as well. You have Facebook here? We can join the Facebook. Yeah, I got you right here, buddy. Lie to me about your name. Oh, here we go. Not Jason, huh? There. Let's see. Jason Bourne? I'll let you. I'll sleep on it and see if I accept. I understand. I did. All right. Wait. So I put a search here. Yes. Is it on the? Can you read that? Yeah. There we go. Hey. What's up, right, shorty? Yo. What's up? Okay. Hi, man. Good shit. Enjoy Fairbanks. Thank you. Enjoy you too. You'd be cold as fuck. Yeah. You'd be freezing. It's not loading yet. Oh, there we go. Look at all my brothers. What's up, brother? Oh, there we go. Suspicious that he's all the way at the bottom. Has to scroll far to look for it. I think that's like, if you don't post a lot, you're a lot. Yeah. You're up top in my heart. Josh thought that you can't drink anymore. But you can. Maybe he's just pissed because he's bald, gets no pussy, and hates his fucking job. He hates his life. For 4 more days. No, I'm good now. I'm off the plane. Josh, I told the ladies to ask play. I'm like, hey, tell Josh to smile. Is this? Yeah, it's me. Okay. I clicked on it, right? Yeah. Except that. Hey, man. Have fun up here. For real, and congrats. Farewell. Okay. Hey. Congrats on the newborn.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absolutely. Those American diapers. Hodges. Get the ones you don't wash and reuse. Throw them away. Thank you. Thank you. Hey, guys. Enjoy your time here. For real. Have a good time. Last. So, see you. Bye bye. Gone the other. Gio. This is Ankle HD. Then the Langway Logo from BA Yho. What is that? Ankle HD Gitar. Then they were Fiji.然后乘上飞机去了 Fairbanks， 在 Fairbanks 机场稍微等了一下酒店的车，酒店帮我派了车来。这段时间我的这个大疆这个没有电了，然后当时没有习惯去用手机来拍，收音也不好，所以说就用照片来代替，请大家见谅。
啊，最后一半，脑子都要做饱了。掉到洞外的了。费尔班克斯当地的朋友都很友好，然后呢，我晚上去了一家当地的超市，也就是像 RAF 一样的连锁超市去买一些食物和生活必需品，这个没有消费税，但是价格呢和加州差不多，就是加州打税的价格和这个没有消费税的价格是差不多的。然后呢，这个海鲜特别便宜，也特别新鲜。当天晚上就是马不停蹄就去看极光了，这个故事大家接下来继续观看。酒店大堂等人来接，在费尔班克斯酒店等去极光营地的向导。说是九点四十来，现在来了。Jack， 一点半。啊，你我一个人开个全顺来接啊！我说我就一个人开个全顺来接，还有其他人吗？我耳湾的。哎，现在都不重要了，都来美国了，还管这些事干嘛？那你也是牛逼啊，在这边在这边混啊。然后多久？这个肯定影响收入啊。以前肯定钱多。比较冷。冬天没人敢来，天冷的时候。这两天人比较淡。以前估计是天天都有人。也是，阿拉斯加旺季就是冬天嘛。哎呦，搞那明天也是您。不一定，我们现在站机场就三个半小时了。那其他。那应该还是你。嗯，吃完后跟另外一个旅馆去一下。嗯，来到下一家酒店接人了。
美国大兵，三角洲。现在车上等接人。Terry 去接人了。今天晚上说有极光大爆炸，11:30能看到极光。今天晚上有极光大爆炸。今天11:30到1:30之间是有机会看到极光的。那大家这两天，明天是真南温泉嘛，后天是北极圈。我看了一下，好像大部分都是在我车上啊。那当然也有可能是其他的导游的同事，但基本上大多数的人在我车上明天和后天。那我们呢？我是洛杉矶人，然后来这边，这是我第三个冬天，第4年了，算上跨完新年之后，是我第4年在 Fairbanks。之前是2013年入行，在大巴团，后来疫情，国内客人来的少了，就来这边，在阿拉斯加的团，很高兴认识大家。我们今天晚上刚到，大家应该都是提前刚到，我们是极光观测的行程。小木屋呢？半个小时的时间我们会开到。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下极光吧。大家有看过彩虹，对不对？对，好，我先给你们讲一个故事吧。我问一个问题啊，你知道为什么猪排和猪排见面会打招呼，但是牛排和牛排见面不会吗？哎，对，因为他们不熟。这个状况在明天之后会不会改善？刚上车大家都这样。好，那彩虹它的原理呢是光的折射，但是极光不一样，极光的原理是原子的碰撞。它的本质上是一个大量的放电现象。那这个我们现在在太阳系，太阳系最大的这个恒星是谁？是太阳。太阳呢无时无刻不在散发着它的魅力。它的这个魅力是什么呢？就是太阳风。太阳风的含量是73%的氢和25%的氦，还有一些其他的元素。那太阳风在宇宙中是没有什么阻力的，飞行的速度非常的快，有多快呢？每秒钟200到800千米，它的平均速度是450千米每秒，换算一下就是450000米每秒，这是一个很快的速度。我们简单对比一下就知道，人类现在能达到的最快速度是什么？几倍音速嘛，超音速飞行。音速有多快呢？大家可以猜一猜。2200公里每小时。这个还有零有整的啊，对，它是340米每秒啊，每小时差不多跟你说的这个速度吧，340米每秒。所以人类的极限速度没有想象中那么快。所有的这个大佬啊，这个世界上最有钱的人，他都想往外面跑，但我们还有很长很长的路。你要是想实现星际穿越，起码得达到2%到5%的光速。你得有可控核聚变才行，我们现在可控核裂变就是核电站，还有材料学等等。2%到5%的光速有多快？3亿米每秒，想出来就2.9亿，接近3亿米，想出来就很绝望。那这个话题扯远了，这个说回极光，当那个太阳风过来的时候，地球是有磁场的，就像一个大的磁铁去吸引磁粉一样。飘到地球上空的时候呢，会被这个地球的磁场给magnetic field 这个地磁场给拉下来啊，它的引力给拉下来。地球的大气层上有什么呢？氧和这个氮原子。
那我们为什么要拿这个红绿灯去做交通灯？是因为这个红色绿色都是人类眼睛最容易识别的颜色，绿色和红色很容易看到。那和这个太阳风和氧气它的原理其实和霓虹灯是同样的原理，原子的摩擦放电形成。和氧气产生摩擦是什么颜色呢？是绿色。当然我们说这个极光指数叫 KP 值，那这个 P 就是普朗行星的意思，它的全称翻译应该叫做行星的地磁指数0到9。啊，今天我看了一下有4甚至有5啊，前一个小时有5，但是都是这个天上都是雨，现在也是4，这个非常高的一个指数，四级就有小爆发了，三级就可以有小爆发，四级的指数就基本上不一定会小爆发。所以我们现在一会儿会说看到极光的几个大的要点。那这个和氧气产生摩擦呢，它是绿色啊，这个前面的云就慢慢散掉了。那这个当 KB 值比较高的时候呢，它就会发生一个物理现象叫做电子质量跃迁。那电子质量跃迁简单来说就摩擦的很剧烈，它这个绿色就会变成跃迁成红色啊，就是这个会呈红色绿色的情况。那当这个 KB 值指数比较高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太阳风拉到海拔更低的地方。海拔更低的地方就有什么呢？就有氮气。那这个氮气呢，我们看这个极品飞车看电影里面，这个氮气喷射的是爆蓝火的，对吧？是蓝色。电子质量跃迁之后会变成紫色。所以极光最这个主要的颜色有绿色啊、红色、蓝色和紫色。当然其他的颜色，黄色啊、粉红色等等，都是这些元素混合在一起的这个结构。所以这个晚一点大家看到极光的时候，心里面就有一个大概的概念，知道极光是怎么形成的。那极光呢，就这个克里图叫它舞动的精灵，当它这个小爆发的时候，大家看到它跳动的时候，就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名字。它在罗马神话里面呢，它的英文名叫欧若拉，是罗马神话里面排行第三的，家里排行第三的是掌管黎明的女神，大哥呢是太阳偶尔，二姐是月亮女神露娜，这个就是极光的一个简单的介绍了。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还有大概27分钟左右啊，我们会到这个小木屋。今天在小木屋里观测极光，有洗手间，有热水，还有一些小饼干啊，大家就在房子小木屋里等极光出来，我们就出去拍照，所以也不会很冷，不用太担心。半个小时去，半个小时回来，快几点钟观测到极光。最晚最晚我会在2点钟之前回到9点。好，我看今天晚上的情况。我觉得今天晚上的极光大概从11点半到1点半都有可能。好，看了一下天上云的情况。我们刚刚介绍了极光啊，知道看到极光要有几个这个要素。第一个，你要远离城市光源嘛。极光其实24小时365天都会在天上，但是我不知道阿拉斯加这个地方很北，北边的话会有极昼极夜的现象，夏天天是不会完全黑的，极昼，所以它看不到极光，就在秋天冬天有黑夜的时候可以看到。那第二个就是你要远离城市光源，城市里面太亮了你也看不到。第三个就是天要晴，简单来说就是天上有行星的时候啊，我们可以看到极光。如果天上连行星都看不到，要看到极光的几率就很小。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住到这边来，有打鹿啊，我有吃鹿肉，甚至有的人有打熊，有熊掌啊，有吃过。但这个要本地人还可以，外地人是不可以狩猎，而且他们要申请证。那在这个小木屋里面呢，你能看到所有的标本都是真的，海豹的皮啊、海象的牙、熊皮啊、鹿皮等等，狼皮都有。然后唯一的注意事项就是进门出门的时候一定要把门给关紧，要不然这个热气就跑掉了。很讨厌这些，其他的就是这些皮草不要拿手去摸啊，可以看。
要拿手机过。我们走的时候，这个把桌子稍微收拾干净，把衣服打扮好。好，那我们就到了。所以我们今天现在天那样的云还没有散，大概11:30到1:30之间是有机会。这边就是小木屋了，大家在里面喝喝水，然后吃吃饼干，等一等了。等极光最重要的就是一个等字。到了。今天好像不会，早更。好了，你这样。后来在这个小屋里面，第一天没有看到极光，淡淡的极光，然后有一些动物的标本，后面还会来两次。然后晚上太黑了，大疆就拍不出来，大家都是华人在一起，哎，聊得很开心。谢谢观看。UNAGI UNAGI UNAGI 耶，土曜の牛 UNAGI夏バテにはビタミンなら、hey!